昨天买了几十块钱的肉包饺子，今天不给它干完是心不甘啊！继续吃饺子。这个饺子包来一次也不能放太久了，不然到时候不好。要放点菜叶子在里面，吃着才解腻。这个，哎呦，还掉了一块嘞。这是菠菜，这个根根。抬起来，下饺子了。吃饺子这个醋要给它多倒一点，多倒点醋。一般要倒醋坛子里去哦。可以了，我们用这个漏勺给它盛起来。这个好吃的很呢，我们一人可以干2大碗。这是我妹妹的，锅里面的就是我的了。哇哦！哎呦，这貌似有点多嘞，装都装不完。我们家这饭量都不是盖的啊。俗话说，吃热腾腾的饺子了。我妹妹说这一碗她干不完，让我干这一碗。菠菜，好好吃哦！要不要吃一个？